后来继续来看是这个国民党立法院党团，今仔日提出着2项的决议案，一案是全民公费注疫苗，一案是对日本决议要排放核废水的声明。其中针对核废水这个案，国民党是要求政府对日本的作为都要提出着抗议，甚至来点名讲爱下记哩二次大战的教训，这是引起着民进党的反弹。 决心嘛要提出着版本来相应，民进党的立委洪申翰更加来呛声，讲这个国民党若是反对着核废水，就无应该来支持第4核能发电厂。 国民党提2个提案，一个是针对全民公费注新冠疫苗，另外一个是对日本排放核废水，爱政府提出严重的抗议。希望朝野，尤其是国民党，应该看清楚这个事实。你如果反对福岛核灾的废污水，你更不该 支持核电。民进党的立委有意见，是因为国民党的案件爱外交部打电话予驻日代表处，强烈表达反对的立场。文字上阁直接要求爱记忆第2摆世界大战的教训，遵守道德义务，莫变做国际社会的麻烦制造者。认为国民党的提案伤情绪化。我们内容只是讲事实啊，我觉得措辞就应该强硬啊，对日本。 对不起，日本是我们的宗主国吗？我们是被殖民的政府吗？为什么不能够对他表示抗议呢？其实不是措辞强硬的问题，我们认为它里面呢有一些矛盾哈，所以站在我们比较严谨的立场，我们今天提出一个修正动议。 为了缓解，看老世方手中这张是民进党的修正动议，内容要求日本排放核废水要和国际标准一致，和专业的机构合作，提出监督和监测计划。上尾也双方无共识，甘乃使等后1摆过来协商处理。